你一定要记得身心灵都健康。身心灵都健康之后，我们就会有勇气做每一个决定，然后分享一切最好的安排。没错，哇，大家很嗨啊！我们要继续更嗨，好吗？烟火好美哦，240，而且呢，完全不会被遮挡到，视野非常好。So come up with me, run up, jump.